肯定想吃绿的。刚刚那个阿姨说她想吃绿色的草，你这个试试给她嘛，看她还要吃吗 ？Bigger， 可以的。那我想吃绿色的，我想吃青草，这样慢一点。你干嘛呀？对，那里有一个鸟窝，是不是？奶，Chloe come。我们不知道，他说你不知道里面有什么。奶。Kunnen we deze gaan? Kunnen we deze gaan? Alles goed? 那个是马嘛？我觉得马是那个在那里拿臭臭。在哪里？哦，你看到了吗？刚刚在哪里拿的臭臭马？哦，那就是他的厕所，是不是？啊，你是说他们已经知道在哪里拿臭臭，有个固定的地方了，是不是？好吧。